政治焦点接下来带您关心，检联搜索内容被披露，传出了柯文哲他的随身碟中里头的资料，记载了2022年11月1号小审1500沈庆金。有人怀疑这1500是不是指的时间呢？下午3点钟吗？难道柯文哲私下跟财团见面？而新闻独家追查，当天资深记者陈曙强贴身随行采访柯文哲啊，整个下午呢都在拜会里长，而新闻也有拍下。墙上的时钟成了铁证，从1点多到5点，柯文哲都没有和沈庆金见面。1500指的不是时间，检联将追查是否和金流有关联。叱咤风云的威金集团主席沈庆金坐在轮椅上，精神萎靡，被检察官提讯3个小时，细节反复询问。外传检联从柯文哲住处搜到随身碟，一份 Excel 档案，2022年11月1号这个日期后面写着“小沈1500沈庆金1500”。消息泄露，舆论延烧，北检分他自案调查泄密，也间接证实有这件事儿。难道柯文哲私下和财团威金小沈见面吗？台视新闻独家画面还。原柯文哲当天行脚，像赵少康又喊说蓝白河新竹换台北，你觉得有可能吗？哎呦，我讲哦。台视记者贴身采访，从柯文哲下车一路跟进电梯。当时柯文哲为了黄珊珊的选情，2022年11月1号当天在大同区拜会里长。蓝绿都在操作气吧，你不觉得？每天都在操作气吧。仔细看墙上时钟，短针快到2，长针接近10。下午1点多开始，柯文哲与蓝世聪还有蓬莱里里长何英辉等大约10个人会谈到下午3点，3点之后又转往中正区，找的人全是里长或在地人士，就是没有沈庆金。简而言之，1500这个数字不是时间，意思也不是下午3点和沈庆金会面。那1500到底是什么？1500万还是1500还是1500块钱？没有计量单位的数字让检联满头雾水，急着想要弄清楚，也立刻提讯沈庆金。1500是什么？是1500万吗？还是不认罪吗？结束侦讯之后，原本坐着轮椅来的沈庆金精神变好了，脚也有力气了，自己上囚车还押看守所。1500有没有跟检察官讲清楚不确定，但看得出来首次提讯显然对沈庆金威金小沈来说别具意义。记者综合报道。